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手套相的异响怎么处理？这是我自己车的一个毛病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和分享。在过颠簸路段的时候，我这个手套箱就会发生这样子的声音。首先，我们把上面的板子打开。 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非常明显的磨损痕迹，因为我的车2年了，这里是磨损的非常严重的，这里也有非常明显的磨损痕迹。这个磨损的原因就是在上面这里啊，这里是有一个拉筋条啊，这里也有一个拉筋条，就是这2个拉筋条在磨损这里让它产生的这个噪音。那我们就在这里贴上海绵条。好的，我这里是被秃噜皮的，是被这里尖角，手指头放到后面去摸，可以摸到这里其实还是很割手的。这个磨损就是这个转角造成的。那我们也是用海绵条把这个尖角包一下。 啊，这个尖角已经用海绵条包起来了。想把这个异响做到极致的车，可以像我这样子，把这里也贴起了海绵条啊。注意看，啊，海绵条要贴到下面，不然它会被翻起来，会造成更大的噪音。所以我们这里把它贴多一点，反正平时这里也是看不到的地方啊，所以问题不大。然后这里上面的话，我是贴了2层海绵条啊，这样的话让它们的声音可以降低到最小。这边也是一样，上面我是贴了2层海绵条啊，这里啊也是这样翻过来，这样的话不会让它翻边啊。我们再来看。 看到没有？啊，摩擦的地方全部都是海绵条，这样的话就没有异响了。除了正常的摩擦的声音和这个弹簧的声音之外，已经不会有这个塑料板之间摩擦的异响了。近距离看一下效果，几乎是没有什么异响了，这已经是做到最好的地方了。然后还有什么其他的地方的异响，大家可以一起交流一下，我们一起想办法解决一下啊！谢谢大家。